屏东芳寮21号有通讯行门口出现不明药罐，上头写着不许打开会爆的警告字眼，让通讯行员工立刻报案。警方将瓶子爆破处理后，发现里头装的只是液态维他命，而瓶子的主人是一位蒋姓妇人，她担心家人误开才会写了警语，后来被拾荒妇人捡走，又掉在通讯行门口，才会造成这起大乌龙。通讯行外拉起封锁线，一个白色药罐引发惊恐，上头两个大字汇报，吓坏所有人。我们附近都是店家，会伤及到左右邻居，是非常危险的一件事情。瓶身上不止强调汇报，还写着不许打开，疑似爆裂物就这样放在车来人往的路旁，周边都是店家，引发人心惶惶，爆破小组全副武装赶来处理。先把不明药罐再到附近空地进行爆破处理，这才确定里面装的只是一台维他命。但这个神秘药罐到底是谁恶作剧？从监视器找凶手，才发现案发前一名回收妇人拖着袋子行经后留下，靠着拾荒为生捡来罐子，却又不慎掉在地上。而塑胶瓶所有人因为瓶子内装有玻璃碎屑，怕误伤家人，才会写下警语。罐子的原始主人看了新闻，主动到警局说写警语是想贴心提醒家人，没想到罐子丢弃回收被捡走，意外掉落造成虚惊，吓到民众还浪费警力，幸好最后只是闹了大乌龙。记者苏世伟屏东采访报道。